参加体育锻炼，多吃一些对身体有益的食物，比如黑枸杞、山药、桂圆等，有助缓解更年期症状。对于很多想要减肥的人，认为我每天少吃点饭，多吃一点水果就能减肥了。其实并不是所有水果都能减肥，有3种水果是公认的增肥水果，吃的越多越容易长肉。如果想要减肥，最好少吃。第一种，芒果。芒果味道鲜美，营养丰富，很多人喜欢吃。但是芒果吃起来很甜，其中含有大量的糖分，而想要减肥的人就要控制糖分的摄入。如果芒果吃多了，容易使糖分超标，停留在体内排不出去，就会造成脂肪堆积，不利于减肥。第二种，榴莲。喜欢吃榴莲的人也很多，但是正在减肥的朋友，榴莲最好也少吃。因为榴莲中不仅含有很高的糖分，它的热量也是非常高的，很容易让你越吃越胖，所以也要尽量的管住嘴。第三种，牛油果。牛油果是一种比较受欢迎的水果，而且营养丰富，正常情况下对身体是有很大益处的。但如果是正在减肥的人，建议大家最好不要吃，因为牛油果中含有大量的脂肪和油脂，对减肥是没有帮助的，还可能会让人增肥。现在的人都以瘦为美，身上稍微有一点肉就想着要减肥。如果想要减肥，大家最好不要吃下面3种主食。炒面。炒面是很多人喜欢吃的，不过想要减肥的朋友就尽量不要吃了，因为炒面的热量很高，尤其在炒的时候会加入很多其他的食材，如果经常吃，体重可能不会轻。泡面是很便捷的一种主食，很多人不爱做饭的时候就会选择吃一些泡面。泡面中含有很高的脂肪和热量，如果想要减肥，最好就不要吃了，小心越吃越胖。肉馅包子。很多人喜欢在早餐的时候吃一些肉馅包子，肉馅包子的热量可是非常高的，吃它堪比喝油。想要减肥的人就不要吃了。45到55岁可以说是人的黄金年龄，但也是生命的高危期，所以这个年龄段要多注意养生。如果不想过早衰老，记住戒掉3件事，对延缓衰老有帮助。第一个，戒高糖食物。人过45岁后很容易忽视自己的健康，建议大家要少吃高糖食物，因为高糖食物中含有很多的糖分，如果吃多了很容易使人加速衰老，所以大家要控制住。第二个，戒生气。很多人45岁后会进入更年期，这时会有动不动就生气发怒的情况，大家最好控制一下，因为经常生气，情绪波动大，很容易使内分泌紊乱，也会使人加速衰老，对健康不利。第三个，戒熬夜。45岁后，身体的新陈代谢和排毒功能会衰退，如果经常熬夜，会导致身体内分泌紊乱，影响排毒，还会使抵抗力和免疫力下降，加速身体各个器官衰老。上面这3件事，如果你不能一时都改掉，那么一件一件慢慢来也是好的，身体也会更健康，更容易长寿。俗话说，血不净，百病生。当人过了40岁，血液很容易变粘稠，血管也容易堵塞，影响心血管的健康。那怎么才能保护好自己的血管呢？不妨给血管洗洗澡，可以试试下面这2种食物。黑豆。大家都知道黑豆有很好的补肾作用，其实黑豆还可以生血。黑豆中含有的花青素是一种多酚类物质，有很好的促进血液循环、降低胆固醇的作用。如果经常吃黑豆，不仅可以保护心血管、预防血管堵塞，还有调节内分泌的作用，可以说是很神奇的一种食物了。胡萝卜。胡萝卜在生活中很常见，营养价值也非常高，很多人都喜欢吃。其实胡萝卜也是一种对血管有好处的食物。胡萝卜中含有大量的果胶，可以和汞结合，那经常吃能够降低血液中的汞离子浓度，也能给血管洗洗澡，起到养护血管的作用。只有血管健康，身体才能健康，所以生活中大家要做好血管的保护工作。除了食疗外，还要坚持运动，多做血管操，也能够增强血管弹性，养护血管。当人上了年纪之后，很容易出现脑供血不足的情况，那经常表现为头晕头痛、耳鸣、记忆力衰退等，对身体健康的影响也很大。那有脑供血不足的人，可以多吃一些对心血管有益的食物。
西红柿，西红柿是我们生活中经常吃到的，很多人呢都喜欢吃。那吃的最多的应该就是西红柿炒蛋了。西红柿中含有多种的维生素，其中含有的维生素卢丁可以软化血管，起到保护心血管的作用。大家可以经常的吃一些，对改善脑供血不足也有帮助。大蒜。大蒜是生活中常用到的调味品，大蒜的味道有些重，很多人呢不喜欢，但是大蒜的营养价值非常高。大蒜中含有丰富的大蒜素和维生素 B1， 经常吃可以降低血液粘度，增强血管壁弹性，对预防脑供血不足、血栓以及中风都有一定的帮助。脑供血不足是小中风的一种，所以大家要及时的进行调理，这样中风也会。在很多人都忙于工作，因此对健康问题就忽视了。那不管男女，30岁以后就要注意养生了。而穴位养生是一种很好的养生方法。大家没事的时候可以查按一个穴位，这个穴位就是足三里。足三里的位置也很好找，在我们外线下3寸，大约4横指宽，胫骨边缘的位置。那按压这里会有酸痛感。足三里是足阳明胃经的主要穴位之一，按摩时可以用拇指指腹按揉或者是按压，也可以手握拳敲打。每次按摩5分钟左右就行，每天可以按摩2到3次。中医认为脾胃乃后天之本，那经常对足三里进行刺激，可以补益气血，调补脾胃，有很好的健脾养胃、补益肾气、强筋健骨的作用，对改善便秘、消化不良、失眠、耳鸣等都有很好的效果。通常情况下，我们的脸色呀都应该是红润有光泽的，但生活中有些朋友脸色总是发黄，而且还很显老，以为是皮肤不好引起的，但其实还可能和3个原因有关，尽量别忽视了。可能是气血不足，气血充足的人脸色都是非常好的，但如果气血不足，血液循环就可能会受到影响，这样就容易使人脸色发黄，看起来没有精神。所以大家呀要及时的补充气血。可能是脾虚，面色发黄也是脾虚的一种表现。如果脾虚失调，会影响身体的吸收和消化，导致水分停留在体内，从而使得皮肤越来越黄。建议大家多吃一些健脾的食物。可能是营养不良，如果不注意平时的饮食，长期吃素食不吃肉，很容易造成营养失衡，时间长了就可能会使脸色发黄。所以大家平时一定要多注意饮食均衡。洗澡是生活中很常见的一件事，别看洗澡是小事，男性朋友如果在洗澡的时候能够对身上一些部位多洗洗，那么肾脏也会感激你。洗澡时多洗脚。男性朋友在洗澡的时候可以多搓一搓脚踝和脚掌，因为脚上有很多的经络和穴位，经常对脚进行刺激，能够起到很好的养肾补肾的作用。除了洗澡，在泡脚的时候也可以多搓一搓双脚。洗澡时多洗耳朵，耳朵往往很容易被忽略，但是耳朵和肾脏健康有很大关系。男性朋友在洗澡时多搓一搓、按一按耳朵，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对肾脏健康有帮助。洗澡时多洗腰部，肾脏和腰部也有很密切的关系。洗澡时多对腰部进行搓洗，也能够滋养肾脏，起到补肾益气、提高肾功能的作用，让你更有男人味哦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大家还有什么疑问或者是建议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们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吧。